我跟他分享他，因为他现在是总经理，所以他跟写跟他球队有关系。顺便中了失败了，他也可以再宣传一下。对，那我猜他。阿 Q Q Q， 哪有人那么笨写 Q 的 ？Q 啊，对啊，我儿子啊，就不会写 Q 的。你是死老公了，两个造啊！